嗨，大家好，这期视频呢，我给大家介绍两款键盘。第一款键盘呢，就是我们的通信 GK87机械键盘。这款键盘的颜值呢，我就不给大家一一介绍了，大家都知道。大家最关心的呢，就是我们的大键手感。我们来简单的测试一下大键和小键的手感。我们这款通信87键盘采用的是樱桃银轴、青轴、红轴、茶轴和静音红轴，还有目前比较流行的开华 BOSS 白轴。还可以给大家 DIY 定制混轴。这给想玩客制化的小白们，然后提供了一个不错的选择。这款键盘呢，是不带灯的啊，所以就不给大家展示背光了。但是如果你喜欢背光的话，我们也有这项服务。这款键盘呢，采用的是 Type-C 接口，脚程呢采用的是一段式脚程。赠品呢还送了一个防尘罩，还有一个键键分离的 Type-C 数据线，还有一个钢丝拔键器。这款产品呢，基本上就到这里了。我们继续下一款产品。这款产品呢，就是我们的双11特别限定款。这款键盘的名字呢叫冰霜之蓝 GK87， 它背光呢是冰霜这个颜色，还是比较漂亮的啊。我们简单的来说一下这套键帽吧。这套键帽采用的是 PPT 双色注塑闭口字符的键帽啊。这款键帽呢在市场上是非常少见的。我们先简单看一下这款键帽的细节啊。因为这套键帽在市场是很少见的，所以我们看一下细节。为了找这套键帽呢，我等了很长的时间。当厂家给我发了一套样品的时候，我看到了之后，哇，这套键帽是我非常想要的，就是它了。所以呢，我简单的装了一套之后，发现手感还是超级棒。所以呢，来把这个好的产品呢推荐给大家。一款好的产品取决于轴和 PCB 还有键帽和卫星轴，它的每一个地方都不能泄露。一旦有一个地方出现了小问题，它就达不到我们想要的要求。所以呢，这款键盘呢，在目前来说啊，我还是非常满意的。所以把这款键盘呢放到了双11。这套键盘呢，我准备就是小批量会出一批啊，只有一批，为了奉献给大家。这款键盘呢，预售价黑轴、青轴、茶轴、红轴只要399，BOSS 白轴也是399啊，都是带灯的。这款灯呢是冰霜之蓝。在进入冬天的时候呢，我们看到这款背光啊，是心里边非常的舒服。看我这套键帽呢，想必大家很想知道这款键盘的手感怎么样。那我们来先简单的测试一下。我们来简单的测试一下背光的颜色啊，这是在白天的时候。这不是双11要到了吗？所以呢，也没有给大家准备什么好的礼物，那就给大家整一款双11特别限定版冰霜之蓝 GK87。
双11呢，好多客户都在等，有没有活动？有活动。双11当天的话 ，GK960，我会在直播给大家做活动。具体什么活动呢？那请关注我吧。我们呢，简单总结一下啊，自从我们出了同心 GK108之后呢，受广大朋友的好评，所以呢，一直在催传总啊，出点其他的，因为 GK108用的是粉色的键盘呢，但是客户说，有时候觉得太粉，那不如出一个白色的吧，所以呢。我们又出了一款白色的同心87键盘。如果你喜欢粉色的话，那你可以选择同心 GK108。如果你喜欢白色的键盘呢，可以选择同心的87。这期视频呢，基本上都到这里了。别忘关注、转发、评论留言，你对这些机械键盘的看法，或者是有什么传总要改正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抽一名小伙伴，会把这款冰霜之蓝 GK87送给大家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